周宗主，不知此话怎讲？司空摘星眉头微皱，他觉得羽化宗宗主乃是话有所指。楚风小友不仅天赋绝伦，更是机智过人，勇气可嘉，并且小小年纪就掌握着地境武技，这说明他的家世也应该不凡才对。司空掌教，不知楚风小友究竟是来自何处，竟能够这么了得？羽化宗宗主问道。对于羽化宗宗主的问话，司空摘星有些犹豫，不过最终他还是如实说道：楚风并非武之圣土之人，他来自南方海域。什么？竟然来自南方海域？听得此话，白若晨的母亲一脸吃惊，尤其那双妩媚的美眸之中，那种吃惊之色简直浓郁到了极点。事实上，就连羽化宗宗主也是如此。不过此刻羽化宗宗主的脸上可并非只是吃惊，还有着些许羡慕，说道：青木南陵守着南方海域的天路出口，被人笑话了这么多年，如今你青木南陵也总算苦尽甘来了，还是百里前辈，有先见之明啊。不过楚风这孩子虽然天赋绝伦，但却有些锋芒毕露，再加上他掌握的手段，进入青木山后，就算他不主动招惹别人，却也难免会树立不少敌人。提及此事，司空摘星长叹一声，他又如何不担心楚风呢？正所谓人心可畏，青木山内更是如。虽说青木山内的弟子本是同门，但是却各怀私心，尤其是司空摘星年轻之时，也曾在青木山内修炼过，更是在佼佼者所在的核心弟子之中，所以他非常清楚青木山内的明争暗斗有多激烈。最主要的是，对于弟子之间的争斗，青木山表面禁止，但实则是默许的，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青木山内的弟子，尤其是核心弟子，那可都是继承青木山大业的关键人选，就连掌教和大权在握的当家长老，也是要在核心弟子之中选的。不过，这也就导致弟子之间，尤其是实力强横的弟子之间，很少有什么真正的同门之情。他们表面和谐，但实则是彼此为敌人，甚至某些人身上若是有何至宝，都会被同门盯上，在出门做任务的时候被同门残害、抢夺财物的事情，几乎每年都有发生。就连被抓到进行严惩的，每年都有数百起，而那些没被抓到的，简直就数不可数，不可想象了。而这正是司空摘星所担心的地方。楚风天赋绝伦，不仅掌握着超凡的手段，还持有最顶尖的王兵，可是他却没有强大的后盾，乃是来自南方海域，再加上楚风的性格，绝不是一个吃亏的主。所以进入青木山后，楚风的敌人恐怕不止身心关那么简单。莫说弟子，就算是长老，盯上楚风身上的财物，也不是没有可能。这不免让司空摘星担心。之前只是知道楚风天赋力傲的，却没有想到楚风掌握着这么多手段，连价值连城的王兵之王，还有寻常势力所没有得的劲武技都有。这要是进入青木山暴露出来，说不定有多少人会眼红。司空兄，不过你也不必太过担心，如今我们两家已经联盟，楚风不只是你青木南陵的弟子，也等同是我羽化宗的弟子，我羽化宗定会竭尽全力庇护于他。似是看出司空摘星的忧愁，羽化宗宗主说道：那是。听得此话，司空摘星连连点头，内心的担忧顿时减少许多。他是过来人，明白羽化宗宗主是在跟他表诚意，与他青木南陵联盟的诚意。要我看，这俩孩子真是般配，你说是不是啊？司空掌教。突然，白若晨的母亲笑眯眯的道。这一刻，司空摘星的脸色顿时一僵，对于白若晨母亲突然之间的话，有些猝不及防，不知如何回答是好。事实上，不只是司空摘星，就连羽化宗宗主也是张大了嘴巴，一脸的吃惊。我开个玩笑，看把你们两个吓的。我主张年轻人自由恋爱，我可不会为他们安排婚事。见状，白若晨母亲掩嘴一笑，这才让司空摘星与羽化宗宗主松了一口气。说实在的，在司空摘星看来，若真要说般配，以楚风和白若晨的修为，还真是般配。但是两个人在一起，是要两情相悦。楚风与白若晨现在可看不出有丝毫动情之处，若是将他们安排在一起，可不太好。但是白若晨母亲此话说出后，司空摘星也是不由得动起了念头，暗暗想着，日后倒是可以撮合下二人。毕竟羽化宗与青木南陵乃是联盟势力，他们两个若是能够结为连理，那更是喜事一件。不过当他看向白若晨母亲的时候，内心却又有所起伏，因为他不敢确定白若晨的母亲到底是随口一说，还是真有此心。因为这个女人太让他猜不透了。别看白若晨的母亲年岁远比他与羽化宗宗主小，与他相比乃是真正的小辈，但是白若晨的母亲给司空摘星的感觉却极度的深不可测，甚至有着一丝危险感，让他打心眼里为之忌惮。对于司空摘星的算盘，楚风与白若晨可不知晓。此刻的二人已经来到了通道的深处，这里并非垂直，而是横行，并且通道很是宽敞，方方正正，装点讲究，就连两边墙壁上的夜光石也是格外明亮，并非绿色，而是白色，将这的底深处的通道照耀得如同白昼一般。楚风与白若晨在其中正常前行，并未狂奔，因为这通道两边还刻着壁画，那壁画上有人有兽有战斗，像是在讲述一个人的故事，一个人的一生。楚风与白若晨不由自主的被这壁画所吸引，这是难得的安逸，因为他们知道这一路走去绝不会一直这么安逸，前方定有凶险与难关。白姑娘，你为何要撒谎？突然楚风问道。你说什么？白若晨瞟了楚风一眼，一脸的惊奇。南陵之塔，你明明走到了第9层，为何说你只走到了第6层？楚风笑眯眯地问道。这关你什么事？白若晨再度瞟了楚风一眼，随后便加快了脚步。对于白若晨的白眼，楚风见怪不怪，早就习惯了。这个丫头别看年纪比自己小，可是却是一个冰到骨子里的冰美人。在楚风看来，
他认识的女子中，能与此女比冷的，恐怕唯有淡台雪。不过这一刻，楚风心中却是暗笑。虽说白若晨没有告诉自己缘由，但却间接的承认了，他的确是走到过南陵之塔的第9层。这样吧，你答应我一件事，我就告诉你。突然，白若晨回身说道，并且在他那本是冰冷的脸上，竟然难得的洋溢起一抹灿烂的笑容。还真别说，这个丫头这么一笑，还真是美的可以，就像是寒冰之中的莲花盛开，美得让人心醉。但是这一刻，楚风却是忍不住暗骂一声，因为白若晨那笑容之中明明写着3个字，有阴谋。尽管有阴谋这3个字已经明确的写在了白若晨那美丽的脸上，可是楚风身为堂堂男子汉，岂会怕她这小小弱女子？于是楚风挺胸抬头，面带微笑，拿出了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的气势，坦然问道：白姑娘，不知是什么事？前面那道门你去打开，打开后你走到前面，可行？白若晨将手指向了通道的前方，定目观望。楚风才发现，原来通道前方出现了一座大门，那大门并非结界大门，而是普通的木门。不过那木门之中被赋予了结界，以精神力洞察，无法穿透那木门，所以不知道木门之后是吉是凶。这一刻，楚风心中暗骂，这姑娘还真不是省油的灯，她这是害怕有凶险，所以让楚风做挡箭牌啊。不过楚风毕竟是个男人，男人保护女人，这是天经地义的，所以就算白若晨不让楚风走在前面，楚风也会走在前面，退后。这种危险的事就让男人来做。楚风拍着胸脯向前行去，突然他身形一纵，便消失不见。当他再度出现之时，已是那木门之前。最主要的是，当楚风出现之际，只听砰的一声，那木门已被开了。而当木门打开的一刻，一道耀眼的光芒也是自大门映射而出。当那光芒渐渐退去之后，楚风与白若晨才发现，大门的另一端乃是白茫茫一片，那是一个浩瀚的空间，看不到边际，看不到顶端，也看不到地面，同样也看不到任何的危险。但是在那浩瀚空间的远处，却飘荡着一个箱子，那是一个木箱，古朴破旧，像是历经了无数个岁月，连那木头烂得快要碎掉了。不过尽管破旧不堪，可那木箱却并没有真的碎掉，就那样漂浮在这个空间的深处，充斥着无尽的诱惑力。若是没有猜错，那箱子之内应该就是欧阳前辈留下的遗物。白姑娘，恐怕那遗物没那么容易拿到，你在这里等候着吧，我去帮你取。楚风说话之间便直接走了进去。可谁曾想，楚风刚刚踏入那空间之中，一道身影竟飞掠而来，落到了楚风的身前，竟是白若晨。白姑娘，你见白若晨竟随自己而来，并且还站在了自己的前面，楚风不免有些意外。不要感动，本姑娘只是怕你抢夺了我羽化宗祖师留下的遗物罢了。白若晨瞥了楚风一眼，真是个纠结的丫头。对于白若晨的举动，楚风撇了撇嘴，他能看出白若晨一方面怕有凶险，但一方面却不信任他。不过楚风还是问道：是你让我打开门，并且走在前面的，现在你又走到我前面，那这事到底怎么算？白姑娘可是要出尔反尔，言不守信。我的确走上过第9层，至于我为什么说我只走到第6层，那是因为我不想管那具遗骸。白若晨回答了楚风的问题。真是如此？楚风一脸的质疑，爱信不信。白若晨也不解释，身形一动，竟直接向那木箱飞掠而去。他的速度极快，是想用极快的速度快速掠到木箱前，将那木箱拿到手中。可是白若晨刚刚动身，木箱前方的空间便一阵蠕动，紧随其后足足几10道身影站在了木箱之前。那身影是人形光芒体，但却蕴含着强大的气息，足足56道，竟全部都是武平武王，并且手中的光芒长枪也散发着如同王兵一般的力量。最主要的是，当这56道人形光芒体出现之后，皆是发着出凶猛的杀气，直接对白若晨出手了，并且他们出手的方式也非同寻常，并非盲目的攻击，而是交错有致，配合密切，以一种大阵之势向白若晨围攻而来。又因双方距离极近，对方攻势极快，眨眼之间双方已经战成一处。别看那些人形光芒体没有生命，宛如杀戮机器，但是他们的战力可不容小觑，绝非寻常的武平武王那么简单。如果说是一个2个也就罢了，当足足56道人形光芒体凶残的围攻之下，哪怕白若晨也是露出了一丝惊慌之容，急忙抽出自己的白金龙蛟鞭进行反击。白姑娘，要我帮忙吗？见到这一幕，楚风一脸坏笑，却并未急着出手，爱帮不帮。可谁曾想，白若晨却倔强的很，不但没有求楚风，反而狠狠地瞪了楚风一眼。不过从他的话语之中，还是能够听出，实际上他是希望楚风帮忙的。虽说以白若晨的实力，若要施展全力，完全可以对付这些人形光芒体，可是显然他不想耗费太多的力量和手段来对付这些光芒体。你这丫头真是不会说话。不过看在你父亲的面子上，我帮你了。楚风嘿嘿一笑，抽出自己的封魔剑，便掠入了战圈之中。楚风从一开始就没打算袖手旁观，刚才那样不过是想斗一斗这个美若天仙却沉默寡言的小姑娘罢了。毕竟如此年纪，乃是阳光灿烂的大好时光，可是在白若晨的身上却看不到这些。楚风都替他感到惋惜，想激发一下他的潜力罢了。不过人各有志，尤其性格这东西更是不能强求，所以楚风才果断出手。不出手不要紧，楚风一出手便如同一位势不可挡的战神般，在战圈之内大杀四方。这一刻，白若晨的压力顿时减少。虽然二人是各杀各的，毫无默契可言，但却很快将这些人形光芒体斩杀了个干干净净。你刚才说什么？我父亲？谁是我父亲？在清除人形光芒体后，白若晨开口问道：羽化宗宗主周前辈，他不是你父亲吗？楚风说道：你给我听好了，他不是我父亲。若是再敢乱安关系，别怪我对你不客气。
白若晨目光一闪，极为凝重地纠正道，并且说话之间，眼中竟涌现出一抹浓郁的杀意。这一刻，楚风则是一愣，虽说他知道白若晨绝非羽化宗宗主所生，但毕竟白若晨的母亲转嫁于羽化宗宗主，按理来说，白若晨应该叫羽化宗宗主一声父亲才对。可是他不但没有，反而矢口否认，并且态度竟如此恶劣，这让楚风不免心生疑虑，心中暗道：这白若晨的反应有些不对啊！再用那蕴含杀意的眼睛狠狠地瞪了一眼楚风之后，白若晨便连步轻迈，再度向那木箱行去。白姑娘，后退！不过就在这时，楚风却是突然面容大变，大吼一声：什么？对于楚风突然之间的变化，白若晨却有些不知所措，一脸的茫然。见白若晨并未后退，楚风也顾不得3七21，而是直接掠到他的身旁，抓住他的手腕，强行带着他向来时的入口行去。你干什么？放开我！对于楚风的举动，白若晨更是恍然大惊，很是气愤地挣脱起来。别动，跟我走，此处危险！见状，楚风也是有些急了，大吼了一声，因为他真的感觉到有一股恐怖的力量正在这空间之内汇集，而被楚风这么一吼，白若晨竟是娇躯一颤，一时之间不但不再挣脱，反而也没了脾气，任由楚风拽着他向入口处行去，不再吭声。可是就在二人刚要抵达那通道的入口之际，一层光芒涌动而来，竟将那入口封闭了起来。这是怎么回事？见到这一幕，白若晨更是吃惊。事到如今，他终于意识到了不对劲，可恶，还是晚了一步。这一刻，楚风眉头紧锁，转过身去，将目光投向了空间的深处。那是见状，白若晨也是赶忙转身，而当他的目光再度看向空间深处之后，却不由小脸大变，因为此时此刻，在那木箱的前方，竟然出现了一道竖立的空间漩涡。那漩涡滚滚翻腾，并且越变越大，最终进化做了一个庞然大物。那是一个巨大的人形光芒体，不仅拥有五官，还身披光芒铠甲，手拿光芒巨刃，并且身躯之大，竟然高有几百米。他站在楚风与白若晨的面前，就如同一座不可撼动的大山。楚风与白若晨在他的面前，渺小如同2只蚂蚁。最主要的是，当这个巨型光芒体出现之后，一股极为恐怖的威压已是充斥整个虚空。在这股威压之下，楚风与白若晨莫说是反抗，此刻他们连移动半步的能力都没有，已如石像一般被束缚在了半空之上，除了还能说话，别无其他。这个巨大的人形光芒体竟然拥有碾压二人的恐怖修为。半地境，那巨大的光芒体先是发出一声低吼，随后便举起手中的巨刃。那巨刃举起之后，顿时狂风大作。这个本是光芒闪闪的空间内，已经是如同地狱一般阴暗恐怖。恐怕那巨刃只要落下，楚风与白若晨就都将烟消云散。不过，最令楚风与白若晨惊讶的是，那竟然以浑厚宛如雷鸣般的声响发出了声音：你们二人只能活其一，谁先说杀他，我要活，便可活命，带走武技。我只数到3，若没有人先开口，那你们2个就都要死。这句话说出之后，楚风与白若晨皆是面容一变，这是什么情况？一个二人根本无法战胜的光芒体，还让楚风与白若晨说出那样的话，这不仅仅是让他们相互残杀这么简单，这还是对他们的一种羞辱，因为这就是让他们保自己而牺牲对方啊！可是那巨型光芒体却根本不给予楚风和白若晨思考的时间，直接开始说话，并且喊得极为响亮：住手！你当我们是谁？我们可是欧阳前辈与百里前辈后人，来到此处乃是为取祖师的遗物啊！我们2个，你谁都不能杀！楚风开口解释，想要试探那巨型光芒体的反应。可谁曾想，那巨型光芒体竟然没有任何反应，屌都不屌楚风，而是毅然决然的继续喊出了第2个数。白姑娘，这下惨了，这家伙根本听不懂人话，看来我们2个是注定要死在这了。楚风看向白若晨，谁说我要和你一起死了？可谁曾想，楚风如此煽情，白若晨却是狠瞪了楚风一眼，那种冰冷与绝情，仿佛楚风永远也无法接近他一般。那你该不会是想让我死吧？恐怕来不及了，我想他马上就要数3了。楚风嘿嘿一笑，就如同死并不可怕一般，至少他此刻不怕。但是令楚风万万也想不到的是，那本该连贯而犀利说出3的巨型光芒体竟然没有说出3，仿佛故意在给白若晨时间，让他说出想让楚风死一般。这一刻，楚风还心有猜疑，觉得可能是那巨型光芒体是出现了问题，毕竟这东西只是阵法凝聚而成，不可能真的具有灵智。他刚才所说的话，应该只是先祖的一种设定罢了。不过，楚风将目光看向巨型光芒体后，却是一脑门子的黑线，外加一肚子的委屈，因为那巨型光芒体不仅仅是沉默这么简单，他居然在看着白若晨，而且那个样子根本就是在等待白若晨说出让楚风死啊！我靠，你这家伙也太坏了，简直无耻到了极点！你是有多想我死啊？竟然还特意给白若晨留下说出那句话的时间。楚风忍不住大骂一声。事实上，不只是楚风，就连白若晨也是感到无语。不过最终他却并没有说出那句话，而是保持了沉默。见状，那巨型光芒体顿时杀意弥漫，与此同时，手中的巨刃也是对着楚风和白若晨猛然挥动而下。当那巨刃挥下之际，耀眼的光刃以及凶猛的杀意已是飞掠而来，直接冲入了自己的身体。这一刻，楚风只感觉大脑先是一片空白，随后一股信息便涌入了脑海之中。那竟是一幅地图，一幅位于青木山内的地图。那地图清晰地记载了一个东西的藏匿之所，但是却没有说明那究竟是什么。不过楚风下意识地知道，那肯定是一个不得了的东西，至少应该是一个宝贝才是。楚风仔细观察了一下那地图，越是观察越是欣喜，因为这是说明
他若是进入青木山内，便可以寻得此物，这将是一个意外的收获。或者换句话说，那地图内的东西应该才是祖师前辈们真正留给他们的东西才对。不过，当楚风睁开双眼，意识能够从脑海投射现实之际，发现白若晨竟然先他一步醒了过来，并且已经拿到了那木箱。最主要的是，他的面容非常的平静，就犹如对这一切早有预料一般。看来这丫头和我想一起去了。这一刻，楚风不由一笑，对着白若晨有些刮目相看。楚风之所以不求饶，也不说出那句话，就是因为他几乎确定那是一场考验。毕竟这里是羽化宗宗主所设的阵法，而能够来到此处的，说明是非常不错的后人。他怎么可能布下如此强大的阵法，就是为了杀死自己优秀的后人？所以楚风知道这一定是一场考验，考验他羽化宗后人的人品。若是不说出那句话还好，假如说出那句话，轻则拿不到此刻脑海中的神秘地图，重则那巨刃麾下之际，也许真的会死人。只不过杀死的是说出那句话的人。白若晨如此淡定，显然与楚风想到一起去了。这个丫头果然不简单，不仅天赋利奥德，洞察力也是极强。这从她能够在如此短时间内与楚风想到一起去，就能看出来。你的脑海里也收到了那个地图吧？突然，楚风问道。你也收到了。听得此话，白若晨则是略显意外，显然没有想到楚风身为外门之人，也收到了那地图。当然收到了，我要是没猜错，那地图内容应该是一样的。楚风笑着说道。你收到的地图是什么样的？见状，白若晨问道。随后，楚风便与白若晨对比了一下，发现他二人收到的地图竟然真的是一模一样。你可真幸运，那可是我羽化宗先祖留给我羽化宗后人的东西，竟被你捡了一个便宜。对比之后，白若晨有些不太高兴，可以看出他并不想与楚风分享那东西。你若是不愿意，我可以不去碰它，你自己去找便是。见状，楚风大义凛然地说出了这句话，因为他也知道白若晨说的对，这份地图本不该属于他，毕竟这是羽化宗先祖留下的。算了，到时候有一个人当挡箭牌还是不错的。你若愿意陪我去，到时候寻得的东西可以对半分。若是宝贝只有一件，那么那宝贝我收着，不过我会以等价的东西作为补偿给你。白若晨说道。这样甚好。听得此话，楚风嘿嘿一笑，要说他不想要那地图内的东西，绝对是假的。毕竟楚风重任在身，他比谁都迫不及待的想要变强。对了，那里面是什么？楚风指着白若晨手中的木箱问道。这个可真的就与你无关了。白若晨瞥了楚风一眼，你这丫头也太小气了吧。等等我。楚风本想牢骚一下，可不曾想白若晨已经直接自入口进入通道，快速的离去了。楚风与白若晨凯旋而归，这使得在大殿内等候的羽化宗宗主司空摘星以及白若晨的母亲高兴不已。尤其是在楚风将羽化宗宗主师尊的骨骸完整奉骸之后，羽化宗宗主更是对楚风感激不尽。因为假如没有楚风，他羽化宗不可能得到先祖的遗物，所以作为回报，羽化宗宗主当面打开木箱。这一刻，楚风终于知道木箱里面是什么了，竟然全部都是禁忌武技。而令楚风想不到的是，羽化宗宗主如此慷慨，竟然允许楚风在先祖的遗物之中任意挑选武技进行修炼。楚风还没有修炼过人境武技，再加上他的无上秘籍已经不敢使用，自然不会错过这个大好的机会。毕竟这可是禁忌武技啊！所以楚风毫不客气，在那木箱之中认真挑选，最终竟然挑选了6本武技。这6本武技分别为人境火流星、人境天雷斩、人境狂风作、人境海雨啸、人境土漩涡、人境幻光诀。前5本武技分别包含了风、雨、雷、电、土5种特性，并且威力皆是不弱。楚风若是完全掌握，那可真的就具备了呼风唤雨的能力。最后一本武技乃是一种身法武技，短距离之下宛如光速一般，速度快到不可思议。若是修炼大成，对于发动奇袭、逃离战圈将有妙用。若是这6种武技皆能掌握，在现在来看，完全可以弥补楚风的4种无上秘技。楚风小友真是好眼力，这6本禁忌武技皆是人境武技中的上品。不过这木箱之中最为厉害的乃是这本。突然，羽化宗宗主自那木箱之中取出一个木牌，这木牌不过2个手掌的大小，但上面却密密麻麻的刻着符咒式的字体，并且其中却蕴含着一本武技。这木箱之内全是这种木牌，每一个木牌代表着一本武技。这个木箱之内的木牌足有几十个，几乎全部都是禁忌武技，不过也几乎全部都是人境武技。龙凤舞长空。看到这本禁忌武技的名字，楚风不由眼前一亮。禁忌武技往往在名字上便会分级，人境武技开头就是人境，得境武技开头就是地境，而这本似乎有点特殊。事实上，不止楚风一脸惊奇，就连白若晨也是如此。他们2人没有听到过羽化宗宗主他们的对话，所以不知道这龙凤舞长空的厉害之处，是不是感觉很惊奇？它是一本的禁武技，但却不是一本普通的禁忌武技。羽化宗宗主说道：“这是一本合体技。”突然，白若晨说道：“若晨，你竟能看懂上面的内容？”听得此话，羽化宗宗主以及司空摘星皆是为之一惊。这龙凤舞长空之所以被认为常人所无法修炼，那正是因为这上面的内容一般人无法领悟，甚至根本就看不懂上面的内容。白若晨只是扫了一眼，就看清了上面的一些内容。这说明什么？这说明白若晨当真是天赋利奥的，非常适合修炼这龙凤舞长空。龙凤舞长空乃是合体技，需2人修炼，各修龙与凤，龙凤其5方可施展此技。此技若成，傲视长空，得尽武技之中，难遇敌手。而就在这时，楚风则是一边盯着那木牌，
一边念出了那上面的内容。这一刻，羽化宗宗主、白若尘母亲以及司空摘星皆是满面精彩，不由倒吸一口凉气。随后一边看着楚风和白若尘，一边欣喜地说道：“我似乎明白，为何先祖布下此局，想必等的就是你们二人。木箱之内的禁忌武技是无法复制的，若想修炼，就只能阅读那木牌，从而进行领悟，并且就算习得了这禁忌武技，甚至熟练掌握，也无法传授于他人，更是无法将这武技记录下来。这乃是创造武技者所使用的特殊手段，就是为了防止修炼武技之人肆意传播他的劳动成果，所以赋予了限制与束缚。若想修炼，那就只有一个方法，就是亲自阅读那木牌，进行领悟，否则哪怕掌握武技的人，也无法传播出此武技。这导致这些禁忌武技的价值很高，尤其是那龙凤舞长空，更是被羽化宗宗主认为是无价之宝。为了这些禁忌武技的安全起见，直接就放在了这座被视为禁地的大殿之中，由当家长老守护，供优秀的弟子修炼。不过，在这藏有禁忌武技的大殿正式开放之前，除了当家长老与掌教之外，唯有2名弟子可以进入，那便是白若尘与楚风。而为了让二人快速地掌握这些武技，司空摘星也没有急着带楚风离开，二人则是留在了羽化宗。至于楚风与白若尘，那更是刻苦得很，除了吃饭睡觉之外，二人几乎将所有时间都投放在了修炼武技之上。时间如梭，转眼即逝，悄然之间，2个月的时日已经过去。这一日，羽化宗宗主、司空摘星以及白若尘，还有羽化宗的8位当家长老，都再度来到了这座大殿之内，并非是他们想要检验一下楚风二人的修炼成果，而是算一算时日。青木山的入门大会已经快要开始，而他们这些附属势力也该将他们精心培养多年的弟子送往青木山。掌教大人，宗主前辈，我们今日就走吗？楚风问道。为了让你们2个修炼武技，我们已经延迟启程时间了，若再不动身，恐怕就要错过青木山入门大会的时间。虽说就算错过时间，也可将你们推送到青木山内，但恐怕会被人说起闲话，说我青木南陵与羽化宗耍大牌，不将青木山放在眼中。羽化宗倒是还好，毕竟是一等附属势力，而我青木南陵如今的地位可就不怎么样，怕倒是会被人趁机使坏，遭人画饼。司空摘星解释道：“原来是这样，既然如此，那各位前辈，我们即刻启程吧。”听得此话，楚风点头应道：“楚风小友，切莫着急。青木山的核心弟子相对自由，参加过入门大会后，你与若尘可以再回到此处，继续修炼武技。待得武技修炼大成之后，再回青木山也是可以的。”羽化宗宗主说道：“是我们也很想看一看，那龙凤舞长空究竟为何模样呢？”与此同时，白若尘的母亲也是应声，而司空摘星以及羽化宗的8位当家长老也是一同点头。若是想看龙凤舞长空的话，倒不用再等，我二人现在就可为你们展示一下，你说是不是啊？白姑娘，楚风说话之间看向了白若尘。楚风小友，难道说你与若尘已经练成了龙凤舞长空？听得此话，羽化宗的8位当家长老则是满面吃惊。若尘，这是真的吗？你为何未曾向我提起？与此同时，羽化宗宗主也是惊喜地问向白若尘，而白若尘也不回答，突然娇躯一纵，便腾空而起。当众人反应过来之际，他已是漂浮在了这大殿的半空之上，并且他双手变换，不断做出不同的法诀。最终，当其法诀静止之际，一层无形的力量便自其体内散发而出。见状，楚风也是腾空而起，只不过他与白若尘有所不同，并非是在来到半空之后才开始打出法诀，而是在腾空之时，双手已是如闪电一般的变换。当他来到半空之上，与白若尘平行于天际之时，他的法诀已经尽数打出，那如白若尘一样的无形气息自其体内散发而出。而当楚风的气息与白若尘的气息相互交织之时，竟然如同浴火的氢气，瞬间爆炸开来。只不过那爆炸之物却并非简单的涟漪，而是炙热的火焰和刺骨的寒冰。火焰与寒冰本不相容，可是此时此刻却完美的结合在了一起，那种力量一刚一柔，一热一冷，非常的诡异，但却强大的毋庸置疑。此时此刻，凶猛的冰火涟漪正在急速扩散，眨眼之间便从一小团冰火化作了一片冰火之海。尽管这大殿很大，但也很快的充斥了半空之上。不过就在那冰火涟漪将要触碰到大殿的墙壁之际，却又突然消散。而当那凶猛的冰火涟漪消失之后，在场之人皆是目瞪口呆，都被半空上的一幕所吸引了。此时此刻，在楚风与白若尘所在的位置，竟然出现了2只庞然大物，那是一条满是缠绕着烈焰的凤，以及一直萦绕着寒冰的龙。楚风为冰龙，若尘为火凤。尽管二人的本体还未于龙与凤的头部清晰可见，但是那冰龙与火凤却是那般真实，栩栩如生。这冰龙与火凤不仅形态逼真，宛如真正的传说圣兽，就连气息也是与众不同，仿佛真的就是传说中的圣兽一般。就在这时，那龙与凤突然发出一声怒吼，那声音响起之际，这坚固无比的大殿也是剧烈抖动，不只是大殿的墙壁，就连虚空也是为之颤动，就仿佛被那龙与凤的磅礴气势所吓倒一般。而在那一声怒吼之后，龙与凤一起舞动，它们交织在一处，似是打斗，但却并非打斗，既霸气又唯美。最主要的是，在二者舞动之际，乌云凭空而生，闪电闪烁不定，威势相当骇人。不过最可怕的是，此时此刻，一层又一层火焰与寒冰交织而成的能量涟漪，正以他们为中心扩散开来，并且一道比一道强，一道比一道凶。若不是二人有意控制，相信连这座大殿也无法容纳他们的攻势。厉害！短短2个月的时间，这2个孩子竟然能够将这传说中的静和体技掌握，
实在是让人大开眼界啊！看着那舞动于半空之上的冰龙和火凤，羽化宗宗主等人的脸上布满了震撼之色，都被二人的手段与天赋所惊呆了。因为他们不仅仅看到了他们先祖所掌握的绝技，还看到了羽化宗与青木南陵未来的希望。这一刻，他们真的是非常期待这两位年轻人在那天才云集的青木山内大展拳脚，最终四方扬名。一番展示之后，白若晨与楚风一同解除武技。当那冰龙与火凤消散之际，这大殿之内恢复了往常的模样，只不过冰冷与炙热并存的诡异之感却仍徘徊在大殿之内。不错，默契度越来越好了。楚风看着身旁的白若晨，嘿嘿笑道。听得此话，白若晨也是看了楚风一眼，但这一次却没有用那犀利的眼神去瞪楚风，相反目光很是柔和，并且在嘴角还掀起了一抹淡淡的笑意，笑得很美。白若晨在自负，也是一个渴望得到力量的女子。这龙凤舞长空乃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武技，她自然也很想掌握。如今能够完全掌握，却也多亏了楚风，尤其在完美的施展而出后，心里也不免有些欣喜。就在这时，下方响起了一阵雷鸣般的掌声，向下观望，羽化宗宗主以及羽化宗的当家长老，还有司空摘星皆在拍手叫好，且眼中写满了欣慰二字。这一刻，唯一一个尚还淡定的，乃是白若晨的母亲。她尽管事先并不知道白若晨已经与楚风掌握了这龙凤舞长空，但是知道之后，她却也并没有太过激动，就宛如这乃是应该的一般。不过不管怎样，此刻她的脸上也是挂着欣喜的笑容，尽管很淡，但还是可以看出她也是非常高兴，多多少少也被二人的表现所惊艳到了。龙凤舞长空果然不凡，老夫有幸能够见到先祖的绝学，真是此生无憾啊！相比于白若晨母亲的淡定，司空摘星忍不住开口称赞：楚风、若晨，你们两个可真是给了我们一个天大的惊喜，真是期待你们在青木山内的表现。羽化宗宗主也是开口说道：好了，时间差不多了，你们该出发了。突然，白若晨的母亲催促起来，不过话后又看向羽化宗宗主，说道：之前好好安排一下，千万别让若晨在那里受委屈。若是有谁敢欺负我的若晨，不管是谁，我绝不饶他。放心吧。羽化宗宗主点了点头，但却有些勉为其难，毕竟青木山那种地方强势的存在太多了，哪怕他羽化宗实力不弱，但也不敢保证在青木山内不受人欺负。母亲，你不去吗？见状，白若晨则是赶忙飞落而下，来到其母亲身前，眼中有着些许不悦。我就不去了，羽化宗总要有人镇守，何况你也不小了，总不能让我一直陪着你吧。白若晨的母亲亲昵地抚摸着白若晨那黑亮的秀发，此刻她的笑容依然妩媚，但却有着几分母亲的慈祥。这一刻，楚风注意到白若晨的那精致的小脸之上有着些许失望，但是那种不悦之色却是渐渐减退，最终他还是点了点头，接受了他母亲的决定。决定之后即刻动身。而当楚风来到羽化宗弟子早已集合的地方后，却不由被羽化宗的阵容所惊呆了。当日楚风除了白若晨，已经在南陵之塔见过羽化宗99位核心弟子，不过羽化宗准备送往青木山的弟子可绝不止100位这么简单，4567人，这便是羽化宗送往青木山的弟子，其中最强的乃是白若晨，3品武王的实力，这毋庸置疑。但除了白若晨之外，那4000多名弟子最弱的也都是5军巅峰，这个阵容可是比申星关当初送往远古仙池的阵容还要恐怖。不过最让楚风意外的是，当初申星关送3000名核心弟子也只用了1艘战舰，可是羽化宗竟用了几百艘战舰，并且每一艘战舰都不弱于申星关的那一艘，非常的霸气。当百余艘宛如小型大陆的庞然大物并排漂浮于天际，用一望无际来形容也不为过。而看着那一艘艘巨大的战舰之上，皆是飘动着羽化宗的大旗，不得不承认，这个排场可就真心有些大了。竟然这么大的排场，楚风满脸的惊叹。想当初在南方海域，诛仙群岛联合3大妖族攻打缥缈先锋，也没有这种气势啊。不得不说，这5支圣土的势力，当真非东方海域可比。哪怕早已落寞的青木南陵，要是放在东方海域，那也是有着横着走的实力啊。而越是这样，楚风越是期待，想要见一见这5支圣土之中真正的霸主级势力——青木山了。要送往青木山的，并非只有弟子，还有服侍弟子的仆人。最重要的是，身为青木山的一等附属势力，这样的阵势也是应该拿出来的。等你看到东西北3陵的时候，就知道其实羽化宗已经算低调了。司空摘星在旁解释道：3陵吗？我也很想见识一下呢。楚风的眼中再度闪烁出一抹期待的目光。一切就绪，当即出发。青木山距离羽化宗的距离可不近，哪怕这些战舰速度极快，但不用远古传送阵的情况下，到达青木山的时候也是花费了不少时间。而经过一段漫长的赶路之后，楚风他们终于进入了青木山的领土。楚风也终于见识到了这5支圣土9世之一青木山究竟为何模样。青木山虽名为山，但它的领地可绝对不止一片山脉那么简单，这里汪洋大海都有几片，山脉平原、池湖江河更是数不胜数，面积大到超乎想象，就像是一个独立的浩瀚国度。不过这也不能怪青木山占领如此辽阔的土地，因为青木山的人数也实在不少，外门弟子28亿，内门弟子也有2亿人，乃是青木山优秀弟子的储备库，就连核心弟子也有近100万，最弱都是5军巅峰，其中1/10已达5王境，也就是说青木山的核心弟子大概有10万人是5王境的高手。要知道在东方海域，5王那可是至尊级的存在，但是在这里却只是弟子，而这样惊人的数字是不算长老的情况下，
实际上，青木山的长老可不比弟子少上多少。若不是青木山有规定，不想做长老的可以选择脱离青木山的话，想必长老的数量会比弟子还要多。这便是真正的庞然大物吗？看着那一望无际、山清水秀的景物，以及那坐落在山川江河，甚至漂浮在半空之上的琼楼殿宇，以及那些或是飞天遁地，或是乘坐百怪坐骑往来与视线之内的修武高手们，楚风也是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楚风自认为也算是开过眼界的人，所谓的大势力也是见过不少。不过那些势力与这青木山相比，皆是小儿科，不值一提。青木山地域辽阔，但也绝不随意对外敞开，不是什么人都能随便进入这浩瀚无边的领土的。据说青木山外围有着一座巨大的结界守护屏障，那结界屏障封天入土，连半地强者都无法撼动，完美的将青木山与外界隔绝。就连青木山的弟子与长老也只能从特殊的入口手持身份令牌才能出入。不过如今乃是青木山每年一度招收弟子的日子，所以青木山收起了那磅礴而强横的守护结界，当真是大门敞开，从任何地方都能进入青木山。又因青木山招收弟子不看身份，不看外貌，甚至不看种族，只看天赋，所以不论陪同之人，单单是准备加入青木山的人也有10几亿之多。这些人大部分是刚刚到达可以修武年纪的孩子，毕竟青木山为青木领域最强的势力，谁都想让自己的孩子成为青木山的弟子，得到最好的培养。不过那些有实力的家族也就罢了，那些家庭条件很差的人可就辛苦得很了，因为没有钱复原古传送阵的费用，只得赶路来到青木山。又因为没有强大而快速的交通工具，所以他们赶路的速度极慢，有些人甚至从孩子刚出生那天起就开始赶路。而当他们终于来到青木山的时候，孩子可能已经10几岁了。所以说，别看如今汇集在青木山的人很多，但这可是来自青木领域各方的人，有的人光赶路就赶了10几年。所以这样一看，准备拜入的外加陪同的总共几10亿人，倒也显得没有多少了。毕竟青木领域地大物博，人口数量本就超乎想象。只不过青木山招收弟子虽然不看身份地位，但却注重天赋，所以这准备拜入宗门的几10亿人，经过层层筛选，最终留下的能有几千万，那就已经是相当不错的了。但是如楚风他们这些附属势力的弟子，乃是被各自的势力推送而来，所以不用参加任何考核，不用经过任何筛选，甚至可以直接成为青木山最为尊贵的核心弟子。在那些千里迢迢来到此处想要加入青木山的人，看到一个个附属势力大张旗鼓地从天空而过，前往青木山深处之时，眼中充满了羡慕与嫉妒。而事实上，此刻在青木山之中，一座宛如平原般巨大的广场之上，已经汇集了大量的人群，这里当真是人的海洋。青木山1等附属势力5座，2等附属势力几百座，3等附属势力上千座，每一座势力每年都要向青木山输送最优质的人才。眼下大部分附属势力都已抵达，其中最受人瞩目的乃是3座势力，那边是青木东陵、青木北陵和青木西陵。这3座势力不仅仅是青木山的1等附属势力，还是青木山最正统的附属势力，与青木山本是同根，被誉为是附属势力中的老大。而这3座势力如今各自携带着5000余名弟子，只是他们3座势力加到一起就有15000多名弟子，这个数量非同小可，因为这可代表着他们将向青木山输送15000名核心弟子。这个数量比起其他附属势力的几10个人甚至几个人，简直太过恐怖了。而这也充分地展现出了这3座势力的强大，不愧是青木三陵，竟然每一年输送到青木山的弟子都能够保持在这个数量，并且不仅数量庞大，弟子的质量也是不得了啊。东陵的王岩，西陵的江浩，北陵的黄娟，那可都是在来此之前就已经声名远播的天才弟子，今日一见果然不同凡响，如此年纪就已是3品武王，真是厉害，相当的厉害啊。青木三陵的弟子成为了人们瞩目的焦点，而在那15000名弟子之中，有3人鹤立鸡群，如同沙漠中的3颗珍珠，非常的耀眼。那是2男1女，那位面相普通，不高不瘦，不胖不矮的男子叫做王岩，修有竞技玄功，掌握多种强大手段，是青木东陵如今最强的弟子。据说他战力超群，尽管是3品武王，但却可与5品武王一战，寻常的4品武王根本不是他的对手，乃是当之无愧的天才。另一名男子叫做江浩，乃是西陵的最强弟子。江浩与王岩差不多，长相并不出众，但是2人独有的气质却远胜过俊朗的外貌，不仅仅是全场瞩目的焦点，更是无数女弟子心中的白马王子，梦中情人。这也没办法，女人漂亮便能招人疼，男人有实力才能招人爱。有些没本事的男人委曲求全，装的孙子一样，也找不到一个老婆。但是实力强大的男人高傲无比，对美女都不屑一顾，但却有着找不完的老婆。而江浩与王岩显然就是这种人。至于最后一名女子叫做黄娟，乃是北陵的弟子。这黄娟长相极为妩媚，并且浓妆艳抹，她的穿着也很暴露，那个模样更像是一个风尘女子，用狐狸精形容她最为贴切不过。但是黄娟可不仅仅是外貌性感妩媚那么简单，她的实力可丝毫不弱于王岩与江浩。美丽的女人招人疼，那么强大又美丽的女人就是女神，被无数男子高高的捧在头顶。如果说江浩与王岩让无数女弟子为之动心的话，那么黄娟就是那位让无数男弟子为之动情，甚至甘愿臣服的女神。这3位天才虽然厉害，但我可是听说这一届弟子之中最为厉害的可不再是3陵的弟子，而是身心关的弟子。突然有人开口说道：“这位仁兄，你所说的
可是那位叫做元清的年轻人听得此话，有人问道：“就是那元清，自古以来唯一一个触发了远古仙针的人，此子的天赋简直冠绝古今，日后的成就恐怕是不可限量啊。”那人说道：“身心关的人怎么还没来？真想看一看元清的风采。”这一刻，众人纷纷点头，满脸的期待。这几个月的时间，身心关可谓使尽手段，将元清触发远古仙针的事情宣扬了个彻彻底底。尽管青木领域地大物博，辽阔到可怕，但是在身心关的宣扬下，如今不知道元清的人还真只是少数。至少各大势力的人都知道了元清的事迹，所以这导致元清成为了最炙手可热，也是最受人们所期待的天才。甚至有人觉得，元清加入青木山后，那些青木山内实力强劲的妖孽们地位也将受到波及，至少又有一位妖孽级的人物加入了他们的阵营。快看，是身心关的人，他们终于来了！突然，有人大喊一声，将手指向南方。而这一刻，几乎在那浩瀚广场之上的所有人，都是将目光向南方投去。广场的南方，近千艘巨大的战舰缓缓而来，在那战舰的四周，还有着千姿百态的巨兽，每只巨兽上都站着英姿飒爽的人族身影。而从那一道道摆动的大旗上可以看出，是身心关的人来了。而比起往年，身心关今年的排场可是格外的大，至少比起往年要大得多，甚至丝毫不弱于30的排场。身心关可真够可以的，不就是出了个元清吗？竟然就敢这么嚣张！见到这个场面，青木30的弟子之中，有人撇嘴讽刺起来。身为30的人，他们打心眼里觉得他们就是千万座附属势力中的老大。尽管身心关与羽化宗也同为一等附属势力，但却根本无法与他们相提并论。但是如今身心关出了个元清，这就让很多人觉得，连他们30的王岩、江浩、黄娟这种天才都无法与元清比，这让他们很是不爽。眼下身心关的出场竟然如此大的排场，竟完全不属于他们，这样显而易见的变化，简直就像是在明目张胆地告诉众人，他身心关才是众多附属势力的老大一样。这自然让30的弟子感到不爽。小点声，元清的名声已经传入青木山。据可靠消息，青木山已经准备重点培养元清，3位掌教大人已经一同传下令来，所有弟子与长老不得与身心关的人发生冲突，要极力维护与身心关的关系。有弟子小声说道：“这件事我知道，可是还是看着不爽。一个小小的身心关，只是出了一个触发了远古仙针的弟子而已，竟然就要骑到我们头上了，这也未免太狂妄了一些。”那名弟子还是满脸的不爽。远古仙池咱们都去过，那深处的压力你应该知晓，自古以来多少天才下入其中都无法触发远古仙池，可那元清却做到了，这说明此子非常厉奥的。毕竟相传在元清之前，只有一人曾触发过远古仙针，那便是万年之前的最强武帝清玄天。元清做到了清玄天才能做到的事，这岂不是说明他有成为第2个清玄天的潜力？他若不能崛起也就罢了，若是他能崛起，莫说我们青木东陵，恐怕青木山也要像宝贝一样供着他。所以也难怪连3位掌教大人对身心关的态度也是180度的大转弯。那位弟子继续说道：“尽管30的弟子很是不甘，但是也知道事情的轻重，所以再不情愿也只能遵从掌教的命令。毕竟3位掌教的意思很是明确，元清有成为第2个清玄天的可能，但也可能成为不了第2个清玄天。他若是崛起，那与身心关交好自然是好事一桩。若是元清不能崛起，那么以3位掌教的行事风格，恐怕不会一直与身心关交好下去，相反会将身心关再度踩在脚下，甚至让身心关一蹶不振，也不是没有可能。所以30弟子都抱着一种希望，那就是希望元清无法崛起，而他们现在需要做的只是隐忍。只要元清几年之内无法崛起，那么他们就可以疯狂地报复身心关。而此刻在万众瞩目之下，身心关的战舰已是缓缓落下，身心关的掌教以及众多当家长老还有核心弟子们纷纷登场。不过眼下最受瞩目的并非身心关的掌教，而是站在掌教身旁的年轻人，因为那名年轻人便是元清。如今的元清已经是3品武王的修为，能够在短时间内提升1品修为，自然是身心关牺牲了血本的缘故。元清虽强，但是身心关几乎每年都能培养出1-2个这样的弟子。可是当元清触发了远古仙针之后，那就完全不一样了。所以身心关已经下定决心，不惜一切代价将元清培养为超级强者，把元清视为他参星关崛起的希望。这便是元清，果然是一表人才啊！相传自古以来，我人族的最强者清玄天也曾触发过远古仙针，可是自他之后，便没有人能够触发远古仙针。莫说我人族，就连妖族也是做不到。而如今元清居然做到了，这足以说明此子天赋厉奥的绝非凡类，很有可能会成为第2个清玄天。看来身心关要因为此子而从此崛起了。元清出场后，人群沸腾了，各方势力都在讨论于他。除了30的人有所怀疑和有所不爽外，大部分人都相信元清是真的触发了远古仙针的，并且他们看向元清的目光也是颇为特别，竟然有着些许敬仰与崇拜。这也不能怪他们，毕竟触发远古仙针，这是全人族的荣耀，所以很多人都觉得是元清为他们争光了，以元清而感到自豪。事实上，这一刻，青木30的掌教已经各自率领着当家长老，还有王岩、江浩、黄娟3位杰出弟子，主动地来到了身心关的战舰之上，与身心关进行交好。看着那以往高高在上的30掌教以及30弟子，此刻竟然满面带笑的与身心关的掌教和弟子交谈，人们都知道身心关的崛起将势不可挡，而这一切只因为他们出了一个好弟子，那便是元清。而就在身心关的登场
引起广场的沸腾之际，在远处的天际之上，突然传来了阵阵轰鸣之音，以及鸟类的刺耳鸣叫。定目观望，又是一群庞然大物御控而来，整齐的战舰，每一艘都大到遮天蔽日，并且足有几百艘之多。虽然不及申星观的排场，但也没有弱上多少。而在那战舰的四周，还有着无数只巨大的鸟，那鸟很是漂亮，人们一眼就认出，乃是羽化宗独有的羽化鸟。羽化宗这一次真可谓是姗姗来迟啊！见到羽化宗的队伍来临，青木三菱的掌教嘴角掀起了一抹淡淡的微笑。不过相比于他们，申星观的掌教脸上的笑意可就变得复杂起来。以往五座一等附属势力，三菱最强，这是毋庸置疑的事。而申星观与羽化宗之前也是相差不多，所以一等附属势力之中，参星观的对手只有一个，那便是羽化宗。可是近2年，羽化宗却越来越强，无论是弟子的实力，还是输送弟子的数量，都超越了他申星观，大有压过他申星观，让他申星观成为5座附属势力垫底存在的架势。不过如今却不同了，他申星观出了一位妖孽级的弟子元清，就连以往高高在上、自认为老大的三菱，都主动与他申星观交好。那羽化宗自然无法与他申星观相比，所以申星观的掌教很是期待，他很期待羽化宗宗主这位多年来的老对手向他卑躬屈膝的模样。但是打死他也想不到，如今他完全不放在眼中的羽化宗，实际上也有着一位了不起的王牌，并且这位王牌可是具有真本事的。不管青木三菱和申星观怎么看羽化宗，但在其他人眼中，羽化宗毕竟是5座一等附属势力之一，尤其在前4座势力皆已登场之后，羽化宗的出场同样引起了不少人的注意。在众人瞩目之下，羽化宗的战舰落于广场之上，羽化宗的弟子与当家长老纷纷登场。他们没有保留实力，所以在场的人只要实力不弱者，并且拥有精神力的人，都可以感应到他们的修为。不过眼下最受瞩目的自然是羽化宗的4000余名弟子，毕竟他们的强弱才真正代表羽化宗的强弱。羽化宗今年倒是中规中矩，弟子的数量与实力水平与往年并无太大差别，这样本来倒也没有什么，只是同为一等附属势力，比起其他4座可就显得有些寒酸了呀。是啊，这样来看，羽化宗岂不是已经成为5座一等附属势力垫底的存在了？观察着羽化宗弟子的势力之后，人们不由得对比起青木三菱以及申星观的弟子，虽说综合水平相差不多，但是青木三菱与申星观毕竟有王岩、江浩、黄娟、元清4位修为在3品5王，并且名扬4方的天才坐镇，所以这么对比之后，羽化宗的确显得颇为不堪。然而就在这时，一声鸟鸣在天际响起，一只羽化鸟从天而降，而这一刻，一道身影也是出现在知人们的视线之内，那是一位女子。这女子白裙飘飘，面容绝美，宛如天仙一般超尘脱俗，并且还有着3品5王的修为。她这一出场顿时引起了众人的注意，因为这位女子实在是太美了，不仅美，而且年龄貌似还不大，看那稚嫩的捏一把，仿佛都能捏出谁来的白皙肌肤，就绝对不会超过20岁。如此年纪，如此修为，这说明什么？说明此女天赋力傲的，否则怎么可能在这个年纪便有这样的实力？这个妹妹是谁？为何之前从来没有听说过？羽化宗藏得够深的呀！这一刻，就连王岩也是忍不住眼前一亮，泛起了复杂的目光。王岩这种身份的人，那可是不缺美女相伴的，而能入得了他法眼的女子，那可谓少之又少。但是白若晨不同，白若晨的样貌不仅美到无可挑剔，还有一种冷若冰霜、拒人千里的独有气质。当这绝美的容颜和颇有距离感的气质融合在一起之际，就将白若晨衬托得宛若世外的仙子一般，让人不由自主地被其所吸引。总之，白若晨的出场让所有人都忘记了黄娟，因为比起黄娟的浓妆艳抹、后期修饰，白若晨的天生丽质显得更为珍贵，乃是当之无愧的小美女。所以莫说王岩，几乎在场的男人都动心了，就连一些活了几百年的长老级人物也是不由眼前一亮，心跳加快了速度，就如同找到了初恋的感觉一般。不过这倒也正常，毕竟爱美之心人皆有之，这不仅仅放在自身，还可表达于对美的欣赏。王岩，这你可就孤陋寡闻了吧？其实我早就知道羽化宗藏着这么一个小美人。这时候江浩开口道：“江师兄，不知此女究竟是谁？”听得此话，元清也是忍不住开口询问起来：“元清师弟，莫非对此女也有兴趣？”见状，江浩笑眯眯地调侃道：“爱美之心人皆有之，这样的女子也是天下少见，难道2位师兄就没有动心吗？”元清微微一笑，不但没有否认，反而坦然了自己的心思，他的确对白若晨动心了。果然还是男人懂男人。见状，江浩与王岩一同笑了起来，但却也间接地承认了元清的猜测。对于这3位的交谈，4座势力的掌教和长老也都听在耳里，可却没人说什么，因为他们3位可都是要成为青木山弟子的人，日后的成就不可限量，天知道他们什么时候会超越自己，所以这个时候他们都不会再轻易拿出长老的架子来管他们。切，王岩、江浩，你们不是自称是万花丛中果，片叶不沾身吗？怎么今日竟被那羽化宗的小丫头迷住了？不过就在这时，黄娟却看不下去了。同为女子的她，可并没有引起白若晨这样的轰动，所以避免有些嫉妒和吃醋。黄娟，这你就不懂了。你知道这羽化宗的丫头叫什么吗？你知道她是何身份吗？我告诉你，她叫白若晨，芳龄不过18岁，比你足足小了10岁。可是这白若晨却是羽化宗的大师姐。为什么是大师姐？除了修为强横之外，据说此女更是战力超群，而且她还有一个了不起的母亲，那便是羽化宗宗主2年前娶入门中的神秘夫人。江浩说道：“原来这丫头是那位夫人的女儿吗？难怪听得此话。”王岩与元清更是来了兴趣，
关于白若晨母亲的事迹，他们可都是听说过的，都知道白若晨的母亲是非常有实力的女人，并且是一个神秘的女人。因为至今为止，根本没人知道白若晨的母亲叫什么和来自哪里。不过她的实力却毋庸置疑，因为羽化宗的确是在白若晨的母亲来到后才开始变强的。总之，白若晨的母亲像是谜一样，让人津津乐道，同时也让人有些忌惮。你少胡扯，我怎么没有听说羽化宗宗主夫人有一个女儿？黄娟撇了撇嘴，并不相信。我可是听羽化宗的一位朋友说的，这个消息千真万确。你若是不信，可以与我打赌。你赌吗？江浩笑眯眯的道。懒得理你。黄娟瞥了江浩一眼，并没有继续理会。但是他看向白若晨的目光已是变得有些不善，像是看待敌人一般。不管怎么说，这个白若晨我是真的喜欢，这个丫头我是要定了。这一刻，元清自信满满的说道。元清师弟竟然这么有信心。见状，王岩则是淡然一笑，话语之中另有深意。与此同时，江浩的嘴角也是露出了同样的笑容。两位师兄，若是真喜欢白若晨，我们可以公平竞争，只不过我敢保证，这白若晨一定是我的。元清自信满满，说话之间更是打开了一把折扇，折扇摆于胸前，飘起他眉宇间的秀发，这不仅让他显得风度翩翩，更是彰显着一种运筹帷幄的气势。当他迷迷糊糊被世人认为是触发了远古仙针的英雄后，他的自信已经膨胀到了一个可怕的地步。虽说还没有达到目中无人，不将所有人放在眼中的地步，但也可以算得上是绝对的自负。对于元清的话与刺客的表现，林岩与江浩则是相视一笑，并未再多说什么。但是却只有他们自己心中知道，他们这笑容的含义。那家伙是谁？怎么与白若晨如此亲近？可就在这时，林岩与江浩皆是面容大变，一抹怒容自脸上浮现。顺势观望，元清也是不由神情一变，因为此刻在白若晨的身旁的确出现了一个年轻的男子。这名男子与白若晨有说有笑，看似非常亲密。最重要的是，这个人只是一品武王的修为，并且身上穿的并非是羽化宗弟子的服饰，明显是其他势力的弟子。竟然是他！当元清认清此份面容之后，脸上的怒容更是大盛，甚至隐约之间已经散发出一丝杀气，因为他一眼就认出那人是谁，乃是曾让他下不来台，让他恨到骨子里的楚风。经过之前的事情，元清对楚风真的是恨之入骨。而此刻当他看到楚风竟出现在白若晨的身旁，并且还能够将那冷艳的白若晨逗得嫣然一笑，内心的那股恨意不但暴涨，一股嫉妒与羡慕也是由之而生。这一刻，他真是恨不得将楚风给撕个稀巴烂。因为无比自负的他，在看中白若晨那一刻，就在心中自以为是的认为白若晨是他未来的娘子。此刻竟然有人与他的娘子此般亲密，他自然愤怒不已。元清师弟，你认识那小子？见状，林岩与江浩一同问道。事实上不只是他们，就连其他弟子也是侧耳旁听，哪怕是那黄娟也是好奇的看了过来。他叫做楚风，一个青木南陵的废物弟子罢了。元清冷然一笑，并未多说，但是林岩与江浩却都能够感觉到元清与楚风似乎是有所过节，否则也不至于这么大的怨念。于是一同问道：元清师弟，莫非与那楚风有所过节？莫怕，待得日后进入青木山，哥哥帮你报仇。就他也配与我有过节？想当初与我一同去南方的远古仙池，不自量力的非要与我一同进入远古仙池深处，我触发了远古仙针，而他呢，却迷失了方向，险些没有死在远古仙池里面。他根本不配与我相提并论。元清冷声说道：竟然在远古仙池迷失了方向，还真是废物一个！哈哈哈！听得此话，王岩与江浩也是哈哈大笑，不过很快又一脸疑问，说道：可是这样的废物怎么会与白若晨走在一起？他不是南陵弟子吗？怎么跑到羽化宗去了？看来羽化宗与青木南陵最近走得很近啊。就在这时，青木东陵的掌教突然冷笑了起来，而说着他的目光看去，人们发现在羽化宗的一艘战舰之上出现了两道苍老的身影，而那两位他们都认识，一位是羽化宗的宗主周志贤，而另一位便是青木南陵的掌教司空摘星。他们两个什么时候有了联系？见到这一幕，莫说元清等弟子，就连青木西陵、青木北陵以及申星关的掌教也是眉头微皱，一脸的疑惑。事实上不只是他们，这一刻所有人都是面容微变，被羽化宗宗主和司空摘星搞得有些莫名其妙。对于众人的反应，羽化宗宗主似乎早有准备，所以他不但没有意外，似乎还觉得不够劲爆。于是他目视四方，抱了抱拳，高声说道：既然各位掌教都在，刚好我也宣布一个事情，我羽化宗已与青木南陵结为同盟，从今以后同生共死，日后还请诸位掌教多多关照。羽化宗宗主这一席话说的平淡无常，但是听到众人耳中，那可就顿时变了味道。羽化宗与青木南陵联盟，这个消息实在是太震撼了。要知道，在此之前，羽化宗与青木南山乃是八竿子打不着的两座势力，谁都没曾听说过他们有什么往来，这突然之间就结盟了，并且还公然宣传一副谁敢动青木南陵，他羽化宗就绝不善罢甘休的模样，这就实在太超乎预料了。羽化宗竟然与青木南陵联盟了，青木南陵是怎么做到的？究竟使了什么手段？难道是咸鱼翻身了不成？不过相比于他人，此刻内心最为复杂的，并非青木三陵和申星关，而是云雷阁。云雷阁这座曾与青木南陵结盟的势力，更是与青木南陵一同前往远古仙池培养弟子，可却因在远古仙池看出申星关并不待见青木南陵，便与青木南陵划清界限。那日之后，不但没有让门下弟子与南陵弟子一同进入远古仙池修炼，更是突然宣布不再与青木南陵有任何往来，做的可谓相当之绝。
而他这样做，为的只是能够得到申星冠的青睐。可是事实上，对于他的举动，除了遭到一些势力的鄙视与谩骂外，并未得到申星冠的青睐，这便让他们有一些后悔把事情做得那么绝。但是如今，青木南陵竟然与羽化宗这座一等附属势力联盟了，这就让他们更为的后悔了。毕竟，不管羽化宗是不是5座附属势力的垫底，但也毕竟是一等附属势力，能与这样的势力攀上关系，对于他们这种2等附属势力来说，那就是得到了巨大的庇护。至少在2等附属势力之中，少有人敢对其欺负。时隔多年，羽化宗与青木南陵再度结盟，这可真是可喜可贺呀！恭喜2位掌教了。而就在这时，一道老者的声音突然响起，定目望去，所有人都是肃然起敬，因为青木山的长老们已然登场。